看一下咱填充看一下先用绿色的绘图工具画一个椭圆。为什么已经填充呢？因为勾选了自动填充跟自动描边，当把这两个勾去掉以后，就是没有填充的椭圆。然后我们可以选择填充第一行第二个按钮这块填充是里面填充，笔画是外面边线填充，两者是边线跟里面同时填充。这时候我们按一下 Enter 键如果我们要改变颜色怎么办呢？填充第一行第一个按钮，点一下这块拖动这支笔边线一样的，拖动这支笔，看不太清楚放大，这样。边线涉及到一个笔刷问题可以自行选择一下。宽度可以用鼠标滚轮前后滚动调节粗细效果。你可以看到有很多效果是指里面填充部分的效果。内隐看一下，这样的颜色渐变，看一下这样的。咱删除中间的白色方块了，按一下白色方块，直接按键盘底键，咱增加了，点一下就没变化了点一下这里这块有变化了，这样的我们再看一下油漆桶，也画一个椭圆，油漆桶填色。为什么是这样呢？因为我们刚选的是颜色渐变这块改回按填充第一行第一个按钮，点一下来纯色，这边原来颜色白色第四按钮就把图形删掉我们看一下图层方面的，看一下现在外面有一个椭圆，大的椭圆，中间有一个中的椭圆，里面有一个小的椭圆，我们分别把它成型。小椭圆白色，中的椭圆红色，大的椭圆黑色我们看到只显示最外面的怎改变里面呢？我看一下填充第一行第二按钮，点一下按Ctrl键盘的方向键的下键可以看到红色已经被选中了。现在我们把红色改成蓝色再点一下Ctrl加键盘键下键可以看到白色，我们把白色改成绿色我们看不到怎么办呢？可以把它移开，看一下是不是这样确实是的这个是显蓝宽度比如我们画一条曲线用成型工具笔画把它成型这块我们可以选择它的粗细也可以宽选上几个点这也可以调节，闭合图形一样的成型这样3个这样，然后看一下这个显影边线点一下先把节点在空白处点一下显影边线点一下它有隐藏，再点一下就显示再看一下这个边线显露为
为什么没反应呢？没选中，用选择前沿工具挂选变现线路这样。若要从这里开始怎么办呢？按 Alt 键按住，就从这里开始，这是可以做成动画的。比如这一帧是这里，另外一帧是这里，最后一帧是这里写字之类的可以用到。这是曲线轮廓比如我们再画一个椭圆这要成型的椭圆我们把两角都选上，成型的，然后我们再画一个随便画一个图形，也是要成型的，笔画成型然后为什么这没显示呢？我们先把节点选上然后再选这个曲线轮廓，点一下，再点一下这个，就变正了。现在当我们调节这个时候呢，它也跟随了变化，这当然也可以做成动画的最后我们看一下这个颜色点，比如我画一个椭圆当然你也可以把从填充正描边画一个椭圆这块颜色点是这样我选中一个点颜色点工具，点一下红色、黑色这块可以自己试一下先把节点选上，要点这个这样可以自己试一下这个就讲到这里。